大家好，我是 Victor， 今天我就带你来看 Grand Medini 的一个保障3房单位哦。可以看到哦，这个公寓我非常喜欢哦，因为它整个的 management 整个环境做到非常美，连它的走廊哦都很像 hotel 这样子哦。OK， 我今天带你看的呢就是这边的一个3房的 show house。OK， 这一间也是一间 corner unit 啦，角头单位。OK， 所以我们一进来可以看到。这边呢，它的门呢都是有给你 digital door lock 的，然后这个是一个3房2侧的单位，一共是904 square feet， 可以看到吗？这一间的话是没有balcony的，可是哦，你可以看到它窗口给你做到大幅，几乎100% 的采光，而且全部都是用大料哦。material 是真的很好了，这边给你非常大的采光，非常宽敞。我个人觉得 Grand Medini 哦是一个非常适合自己住的一个 condo 啦。OK， 所以包括这些东西，它都会做给你 partially furnish 啦。OK， 都会做给你 partially furnish， 整个空间感是非常的够的，非常适合小家庭自己来住。904 square feet， 我觉得也是不大不小，刚刚好啦。OK， 所以这个是我们的厕所，3个房间2个厕所，可以看到它厕所是做了干湿分离的，都是福利套，而且有窗口，全部东西该有的都会给你。3个房间2个厕所，1个房间是在后面的，这个是一个后面的小房间。OK， 其实空间也算是 OK 啦，放一个单人床厨刚刚好。如果你不需要的话，拿来做成你的 study room 或者 store room 也是 OK 的。另外2个房间呢，就是正朝向 ，OK， 正朝向空间非常的大，它也是给你基本上是 full height 的 window 啦，基本上是给你全采光 ，OK， 全采光。房间都是用这种木质地板，非常有 quality。主人房空间更大，甚至你可以做一个 walk-in wardrobe， 像这样子。OK， 主人房厕所它是有 attached bath 的，也是做好干湿分离给你，也是空间感非常的大，还有一个大窗口在那边。这个是主人房的厕所，前面呢就是我们的主人房咯。说主人房一样，它这边也是给你180%的采光，也是非常的宽敞。我个人是非常喜欢 Grand Medini 这个 condo 哦，因为我觉得它整个的 management， 整个的环境是做到非常的好，而且这边的 layout 呢也是设计到非常的方正。你可以看到这一间哦904 square feet 的3房2侧，空间都是四方方的，然后整个空间是利用到非常好，有这种酒店的感觉。OK， 它的厨啊，它给你的 furnishing 啊，全部的料呢都是做到非常好的。所以这个如果假设你是一个小家庭，需要大概2到3个房间，我觉得这个空间就非常的适合啦。如果你是想要买来投资也是不错的，这边是出租率跟 Airbnb 的出租率是很高的。OK， 如果你想要了解的话，我们这边也是除了3房以外，我们也有 studio 2房跟 dual key unit。有兴趣的话都可以欢迎来联系我，我是 Victor， 我们下次见。